嘿，今天来跟你快速聊聊 ChatGPT 5有多厉害，还有啊，怎么用这本新书 ChatGPT 5万用手册把它发挥到极致。你想想看哦，如果有一个博士级的超强小帮手，可以帮你做研究、弄影片、规划案子，这大概就是 ChatGPT 5的感觉。那要怎么把它用到最好？这本 ChatGPT 5万用手册就是关键啦，它会教你挖出所有潜力。第一个重点哦，就是那个 Agent Mode 代理模式，这不只是叫 AI 回答问题哦，是真的可以让它动手帮你处理麻烦事。比方说，你有没有那种档案名称乱七八糟的困扰？以前啊，你可能要一个一个打开看，重新命名，弄个半天。现在有了 Agent Mode， 它不只看得懂档案内容，它现在真的可以动手帮你弄，搞不好几百个档案1分钟就搞定了耶。这就是说 AI 不只会说，还会做，帮你省下大把时间。再来哦，第二点，要让 AI 精准听懂你的话，完成你要它做的事。那个问问题的方法很重要嘛。这本万用手册啊，里面有很多现成的对话范本，还教你怎么优化那个提示词 prompt， 也就是你给 AI 的指令啦，让它完全搞懂你的需求。书里有超过200个范例，工作、学习、创造都能用，直接套上去就好，就不用在那边跟 AI 来来回回瞧半天了，效率马上提高。所以说啊，把 ChatGPT 5这些超强的功能，再加上这本万用手册里面的使用方法跟范例，AI 就能变成你身边那个真正有效率、超给力的好伙伴了。